这种鸟笼，那层皮。以前大带楼，嗯，找边啥找都找不着。天多吧？天的多吧里头？不是多的事，不是多的事，蛮等你。为啥这个不念呢？挖油封扒不住里头的油啊！这油封，这有个油封。这俩油封有换不同了。这个油封啊，那就那油啊。你想换油试试？不中咱车里头。中啊。那就不拆。不是不好拆。那不好拆，反正是。给它有擦药。那得擦药，那你换个试试。105、130，那就这按。哎呦嘿，抄着门吧先。说这先抄着门。不一样。不一样。啊。里头是大的，外是小的。反正这地儿漏油有一点好处，煮成肉食了，煮成当然有点哩，反正要蘸一头来。它这个木锁片啊？有啊。木见它毛啊？这个。木见毛啊？这个是锁片，然后要给它拌出来。试试看啥劲儿吧，不中回来再拆。它这不毛啊？这不这盖单儿，这稳定，看我拌出来当锁片使的，它不会退。